好，我们先抽我同事的子岸，可好？他没有加趴数哈。好，一直抽。先抽宾利啊，其他两只不重要吗？但是先抽宾利啊，其他两只更不重要，也不是不重要啊，就是三只，你当然先抽宾利啊。好，二十抽。对啊，肯定先抽宾利吧，反正是180抽，赢一定会抽到啊。好，三十抽。没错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三十抽而已啊、哦，还没加趴数啊，还没加趴数，第四次抽喽，来喽，来喽，来喽，会中的，会啦，会啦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第五十抽而已，没事，趴数加四趴，差不多了啦，给自己一点信心好吗，各位？五十通还没有，这么衰啊！五十通，看来是要再去洗一下手啊。有了吧，六十通。哇！不要笑，不要笑，还不能笑啊，各位，还先不要笑啊，嘴巴先不要笑出来。有了啦。第几个呢？嗯，第一个就是你啦！什么声？什么声？不要讲什么献祭不献祭，这种人听。这个 “li” 后面两个韩文，看起来是新观众。我很抱歉，我很抱歉，我对不起我同事。我对不起我同事，我真的很抱歉，但毕竟抽卡就是这样嘛。六十抽中，中西哥，好来，第七十抽，那下一次已经中了啦。好、哦，没有，没事没事。没事没事，一十八十，八十抽，没有，九十抽，九十抽，九十抽没有，一百抽，毕竟我帮我同事也是九九才帮。帮他抽一次的，没有，一二三六七八九十，哎，一百抽了对不对？对，一百抽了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一百抽，好，一百一十抽，没有，又叫趴数一百二，该有了吧？嗯，表现得很好，下次不要了。有了啦，一百二可以吧？一百二 OK 吧？可以吧？还最后一只，一百二中了啦！哦，不用想也知道会中哦，保底嘛，一百二差不多啦。OK 啦，最终剪断了牵引他们宿命的丝。OK 哦 ，OK 的。好的，换我了，换我了。好的，现在是我的账号。Go。轩辕剑那个联动不知道会不会也提早？好，第十抽没有，第二十抽
呀呀呀呀！一二，第二只会不会又歪啊？干！阿弥陀佛，无心无欲啊！第二只我按了啊、哦。我会陪你们在暗路走一段，但我不会停泊太久。好好好好，好，雷鼠朝庆，好好好，还可以啦，我还可以接受，我还可以接受，可以，我没有，可以。哎、欸，我台服有朝庆吗？有，我好像是路虎没朝庆，我看一下，哎、欸，对，我路虎没朝庆 ，GY， 有抽到海马。三十头，四十头，别说了，各位，四十头，五十头，怎么那么多人都歪啊？五十头，六十头。七十抽，干！八十抽了，八十抽肯定中了吧？中了啦！没有，十一趴嘞，九十抽。大家都休息了吧？有了啦，啊，九十抽，好啦，还可以啦，我还可以接受。人偶，最终剪断了牵引他们宿命的丝。二三，哦，不是，靠腰，或者是两只幽冥里，还要爽一下 ，GY。给我希望，又给我绝望。好了，像我夜明龙也没有满呐、啊。啊，对，那个先抽同事的，哦，对，那个可以拿掉了。哦，意外的，还以为这么爽。啊，两只幽冥里啊，没有，想得美。啊，想得美。那我的小龙龙，我的小龙龙还没有六星哦。哦，什么剩一下五星，现在才五星，哇，是这样算的吗？哇，这感觉好像在做。现在这样一定又比你吗？你不要骗哦，是这样算的吗？不是吧？是吗？这我不确定，我没有这样试过，一定是吗？我没有这样试过啦，我觉得我也不确定，应该不是吧？他应该是以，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是下一次中彩的时候才会更新，最好是少骗，少在那边骗我。我看一下，我还有多少？哦，原神就是，我不敢试，算了。好，我再花90抽好不好？去抽那个神女。神女之风，瑶姬，因为另外一个账号没有瑶姬啦。好，来试试看，这么大，我是说年纪很大，没事没事，十抽很难中的，没事没事。怎么了？二十抽，没有。你不要歪耶、欸，歪我会很干耶、欸。三十抽，四十抽。
有了啦！哈哈哈！第一局啊，第一次脱难都不是什么好东西啊！啊，干还真的是哎，他妈乌鸦嘴！我fuck，自己讲自己。哎，好啦，也是大啦哦，也是大啊。啊，结果还真没有预料中了。那阿修我也有了啊。好，再来，那就要抽了，我就要抽到完了。第五十抽。阿修没有不好啦，只是，第二只，阿弥陀佛，五十头两只绝啊！阿弥陀佛，该出来了吧？你老师哎、欸，叔叔，我到底是一柄什么样的剑？啊，我可以不要棒子吗？我可以不要棒子吗？啊，原来是不够色啊！哎，你看看你们这些人，动不动是什么色不色？还要抽吗？干，还有轩辕剑呢！我不要了，我不要了，这样就好了，我不要了，我不要了。还有轩辕剑呢，因为不确定轩辕剑会不会提早，还没打，待会打好了。因为我怕提早，你知道吗？不行，反正我已经抽中卡池其中一个了啦，五十抽中两只，我觉得可以了啦。但不是我要的，哎，三只鹿，哎、欸，我有抽到三只鹿吗？我有吗？我没有吧？那是你吧？别说了，不要说法海了，气死我了！法海我连用都没在用，好啦，是这样啦。哦，又要多练三只，反正因为幽冰离台府提早，就不知道轩辕剑会跟着提早，在过年的时候，我觉得有可能呢、欸，真的很有可能过年的时候出，因为过年刚好今年比较晚，在二月，那他在一个月，你看刚好改版嘛，然后提早出轩辕剑，你看那我只有一个月可以存十字印，啊，我是想抽啦，啊就没抽到啊，好啦，下次再输啦。不是，我真的觉得下个月就可能会有那个轩辕剑，直觉啦，我的直觉。好啦，反正抽卡大概就这样啦。我自己的账号12345678 9，九只抽两只，优属性冰里，然后啊三只啦，九只抽三只，雷属性归照，优属性冰里，然后燕明龙，然后神女之风是五十抽两只绝。阿秋跟剑魂天尊，好啦，就这样 ，OK。